家好，我是美洋。我20岁的时候，我看起来就会比同龄人更成熟一点点。哼，一穿上正装，我真的就觉得自己老了10岁。怎么样去选西装，可以让我们穿起来不那么显老气？我找了一整区，我已经很久没有买过那种制式的西服了。搞一进来，比起刚刚的那种感觉，你看你现在会不会觉得我的年龄至少加了10岁以上？感觉这个卷发都变老了呢。就是我哈、有一个烦恼，如果我穿非常正经的西装，就真的是显得很成熟。如果呢，我要去谈业务什么的，给我的气场加持一点，那是没什么。但在日常工作当中啊，我觉得大家还是会比较偏向于有亲和力一点点，不希望自己穿得太过老气，不要选合身的，又是黑色的西装，这两个加在一起真的，我觉得只有刘亦菲那种脸 hold 得住。我现在换了一套，是不是觉得我这个卷发都变得浪漫而飘逸，跟刚刚的卷都不太一样了？其实都还是一样的造型，所以选对合适自己的衣服到底有多重要，真的是立竿见影的变化。总结2点，第一个，款式不能太合身，就像这样子 H 型的，稍微有一点点宽肩，不要太多，让它有一点休闲感加在里面，不要都是那么合身那么正式的感觉，不用那么收腰，带一点点随意感，是不是穿起来我整个人的灵动感就起来了。第二个就是颜色了，小个别地方很严格啊，其他的地方其实还是只要你是正装的话，稍微淡雅一点点颜色，我觉得都是可以的。像这样子的黄色啦，或者绿色啊，都是比较偏雅致一点的颜色。如果还是很严格，参考一下基础色，杏色绝对都是 OK 的。那么问题来了哈，一定会有姐妹觉得说啊，收腰显瘦啊，收腰显高啊，显曲线呢，不一定要靠合身的版型去实现。像这一件的话，它的腰间有一个盼带，就这样子绕过来，哎，还可以做一个小收腰。合身这件事情可以通过其他的设计去实现，不一定要靠版型本身。所以多方面结合一下，是不是那就是有了一个又有休闲感又合身，颜色呢又比较减龄的这样子的一个西装，上班穿那就不显老了呀。我穿起来都不显老的情况下，大部分姐妹就都不显老了。我再跟你们分享一个细节，就是西装的里衬，你看像这件里面的话，衬布跟它是一个深浅黄的一个感觉，质地不一样，颜色层次不一样，有一个同色系的感觉。还有一种啊比较大胆，就是那种撞色，我觉得也很好看，我之后呢也会给大家推荐几款。但是呢从基础款来说，不要那么设计感的话，其实同色系还是大部分人会比较能够接受的，一切都简简单单，但是带一点点小设计的感觉，这感觉很迷人。那接下去呢，跟你们分享几个西装的常见搭配。第一个呢就是成套穿，如果是套装一起穿的话呢，我会推荐大家两个内搭。第一个就是白色的内搭，红色系之间用白色去点缀啊，我们之前已经讲过非常多次了。今天着重跟你们分享第二种，就是里面加一点花色，平时你不太敢穿的花纹，都可以在这种大面积的同色系里面去叠穿，因为它露出来的面积只有这边一点点，不会让人家觉得特别突兀，看上去就是小小的点缀感。这种花纹就是有点艺术感，有点抽象的这种。当然它是西装啊，我讲的是秋天的穿搭，不是现在的，不是现在的。就这样叠穿完之后呢，其实它的存在感就没有像刚刚那个那么浓烈了，对吧？有一点小点缀的感觉，还是蛮帅气的。正式一点吧，细起来啊，上面也就是露出一点点这种比较素雅的小花纹，正式也可以，休闲也可以，想当大哥也可以。第二种搭配就是搭配这种背心裙啊，这种背心裙真的就是懒人必备，就很舒服，但是会暴露一些身材。不碍事儿，就一点点，咱们遮一下就行了。姐妹们，搭配很重要，这种衣服就作为一个万能内搭来的，除非你身材特别好可以单穿哈，不然的话，我觉得它大部分的作用还是作为叠穿来穿。这种感觉对吧，娘边平衡的太妙了，也可以细起来也可以敞开来都还行。像这种休闲风的西装有什么好处呢？假设我们今天是去上班，那我们就正正经经的把它扣起来，我们所有的配件的包包呢也搭配一些比较正式一点点。今天呢想出去玩对不对，带宝宝什么的，带一个棒球帽配一个白色的休闲一点的包包。第二种呢，会用一些牛仔单品，牛仔裤啊、牛仔裙啊等等的都可以啊，去搭配西装，做一个休闲风跟正式风的一个小混搭，出来的感觉也非常迷人。第三种穿法，搭配直筒裤啊，其他的裤型搭起来少一点点味道，因为休闲风的西装大部分它的版型都会稍微宽松一点点，所以遵循上宽下窄的原则。如果说你去搭配一个就是比较宽筒的裤子，那就会显得没有腰身了，选择上比较窄管一点点，是吧？里面给人的错觉就是我的上身延续下来就是比较窄的感觉，只是我穿了一个比较宽的外套而已。最后一个搭配就是纱裙，西装配纱裙，特别是一些下半身是梨形身材的姐妹，是吧？穿上裙子感觉特别的飘逸显瘦的一个感觉，基本能遮掉你大部分的一些缺陷。还是选择飘逸一点的，穿起来效果更好啊。OK， 那今天就到这了，拜拜。